2016年结婚，前年生咗仔仔 Damon 嘅宋希濂同陈志新，呢日就喺社交平台宣布再度怀孕嘅喜讯，一家三口将会有新成员加入，仔仔 Damon 好快就会做哥哥啦。而陈志新亦都有出铺话自己好幸运有一个完美嘅家庭，仲话等疫情完结咗之后，会带宋希濂去一啲好啲嘅地方行下，慰劳最近都足不出户嘅太太啊。